原本该是气派的红色地毯却变得如此残破。中国国民党中央党部31号凌晨遭人纵火烧毁大厅地毯，保全人员迅速处置并报警处理，警方已将嫌犯带回侦办。纵火嫌犯是44岁的蔡姓男子，疑似患有精神疾病。今天凌晨1点多，他拿着装有汽油的宝特瓶闯进位于台北市八德路的国民党中央党部1楼大厅，高喊被国民党迫害，随后就泼洒准备好的汽油并点火，造成大厅地毯被烧毁。好在大楼保全人员见状立即灭火并报警，将这名嫌犯逮捕。警方表示，蔡姓嫌犯疑似因为不满时事才会跑到党部大声怒骂并纵火，警方已经以公共危险罪嫌移送法办。国民党文化传播委员会主任委员李明贤表示，国民党未来将加强保全措施，避免憾事重演，希望警方详细调查，尽早破案，以安定人心。国民党也强调，近来暴力事件频传，社会弥漫不安情绪，政府有责任维护治安，安定社会秩序，让人民安居乐业，呼吁政府拿出具体办法，负起责任。新闻时事报记者陈凯婷整理报道。